客运业破天荒，竞争对手首度合作，如今联合排班共同营运六条路线。国光和统联客运有六条路线重复，因为载客率低，平日的搭车人数都是个位数，再加上司机人力不足，因此改采取共同营运。 平日搭车人潮息息落落，自从疫情以来，搭客运人数降低，客运载客量也还没有回升，加上民众搭车习惯改变，部分路线班次不仅平日搭车人数都是个位数，就连中秋连假座位都还没卖完。我们跟统联台北彰化园林的路线是一模一样的，所以为了要让这个资源共享。 那让这个载客的效率提高，所以我们就延绎了这个联合的排班。两家客运国光统联破天荒联合排班，路线包含台北到彰化、台北到园林、台北到屏东往返六条路线。以台北到彰化地区路线为例，统联过去台北到彰化平常每天有两班往返，台北到园林则是每天六到八班往返。国光同样的路线，平日则是17班往返，以前都各跑各的。联合排班后，周一到周四以及周六由国光来跑。 维持17班，周五周日或是年假则由国光统联共同营运。公路总局评估对旅客搭车权益影响不大。连续半年下来，这对些长途客运的业者都亏损累累，所以用联合排班，乘客他们来搭车，每小时都还有车子可坐。总班次的部分呢，比原来的稍微少了一点，但是呢。 都不影响到民众的权益。这回联合排班，除了载客率低、司机人力缺乏，也是主因。客运业者表示，主管机关不松绑调整运价，导致业者无法替司机加薪，人才不断流失。联合排班也不排除会扩大到其他路线。记者郑玉山、林欣台报道。